小林探秘印度开挂火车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今天我想和大家聊聊一个颇具传奇色彩的话题——印度的开挂火车。相信很多人都在网络上看过那些令人瞠目结舌的图片，火车顶上、车窗上挤满了乘客，仿佛是一场现实版的杂技表演。但这真的是印度火车的常态吗？今天就让我带大家一探究竟。首先，我要澄清一个普遍的误解，那种人山人海的火车其实并不是印度火车的常态。这种开挂现象主要集中在印度的乡村地区，而且并不是经常发生。它通常出现在盛大节日的时候，作为一种特殊的慢车服务，让买不起车票的人们也能近距离地乘坐一段火车。说到买票，印度的火车系统其实也有自己的规矩，乘客是需要买票的，但一般不需要提前购买。这种随买随走的方式虽然方便了乘客，但也因为车站管理的混乱，导致了不少逃票现象的发生。特别是在那些开往乡村的慢车上，开挂的乘客特别多。但这样的开挂行为其实隐藏着巨大的风险，每年都有不少坐在车顶或挂在车边的印度人，因为技术不过关或者一个不小心从火车上掉下来，甚至有人因此失去了生命。这样的场面真的是让人心惊胆战。所以我们虽然戏称他们为开挂民族，但也不得不为他们的安全捏一把汗。那么为什么印度人会在火车上如此拼命呢？这背后其实有着深刻的社会原因。印度的节日众多，而每次这种开挂火车的出现都是在盛大节日前后，这让那些买不起车票的人们也能有机会近距离地乘坐一段火车，去参与节日的庆祝活动。虽然这种方式充满了危险，但对于他们来说，这或许是一种无奈的选择。当然，印度火车也有其正规、安全的一面。在经济发达的地区，好的火车是需要正常购买车票的，乘客需要按照程序进站乘车，不会出现这种开挂的现象。这也从侧面反映了印度社会的多元性和复杂性。我曾有幸亲自去印度体验过这种开挂火车，那是一个盛大的节日，我看到无数的人们涌向火车站，希望能搭上这辆特殊的慢车。车站的气氛热烈而混乱，人们在争抢着上车的位置。当我看到那些坐在车顶、挂在车边的人们时，心中不禁感慨万千。他们为了生活，为了庆祝节日，不惜冒险乘坐这样的火车，这种精神真的让人敬佩。但我也看到了另一面，在火车上，我遇到了一个年轻的印度小伙子。他告诉我，虽然他知道这种方式很危险，但因为没有足够的钱买票，所以只能选择这种方式回家过节。他的话让我深感震撼，也让我更加理解了印度社会的现实。小林认为，印度的开挂火车虽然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但它更多的是反映了印度社会的复杂性和多元性。这种现象的背后，隐藏着深刻的社会问题和人们的无奈选择。我们应该以更加全面、客观的视角去看待这个问题，而不是仅仅停留在表面的惊奇和调侃上。同时，我也希望印度政府能够加大对火车站和列车的管理力度，提高车站的秩序和安全性。对于那些买不起车票的人们，政府和社会也应该给予更多的关注和帮助，让他们能够安全、舒适地乘坐火车。总的来说，开挂火车虽然是印度的一道独特风景，但它也给我们带来了深刻的思考。在欣赏这道风景的同时，我们更应该关注那些隐藏在背后的社会问题和人们的真实生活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更加全面地了解印度这个充满魅力和挑战的国家。